点儿，快点儿，快点儿，快快快点儿！啊啊啊！快点，快点，快点儿！啊，慢点，慢慢慢点儿。三阿哥，咱们快点吧，晨课时辰到了，要是晚了，我爹又会罚我的。唉，我要是生一场大病就好了，那时候魏师傅才会让我饱饱的睡上一觉。哎，三阿哥，生龙活虎，洪福齐天的。我饿了。阿哥，咱们得先念书后进山，这才能把学问消化喽啊！您是皇子，您不是老百姓的孩子，那百姓孩子才惦记着吃，皇子要惦记着读书。百姓孩子能睡懒觉，我不能。那百姓孩子要种地也睡不长。种地苦还是读书苦？种地人说种地苦，读书人说读书苦。哼，我要是当了皇上，就让他们换一换，叫种地的通通给我读书去，叫读书的通通给我种地去，看他们谁还敢叫苦。哎，那不天下大乱了吗？三阿哥，咱们还是快点吧。阿哥，您要是误了晨课，我爹又得罚我了。停，我还没尿尿呢。奴才该死。停。来。三阿哥真是生龙活虎，大江东流啊。给师父请安。孺子给父亲大人请安。入座。玄烨，今儿个晨课你等足足误了半刻钟，跪下领罚。夜惊于禽，毁于戏；行成于思，毁于随；高山无路，秦为境；徐海无涯，苦作舟。看你还晚来不晚来了，看你还敢不敢了。光知道玩。魏师傅，别打了。师傅从来不打，只是罚。魏师傅，你也太狠了。东帝可是你儿子呀。人在庙堂只有师生，没有父子。皇上口谕，召三阿哥玄月、太子少保魏成魔接旨。今儿个辰时三刻，皇上在文华殿亲视众阿哥学业，召各位阿哥的师父同往，不得迟误。皇上还说，哪位阿哥学问好，文章好，朕重赏；哪位阿哥荒疏学业了，和师父一同领罚，绝不宽恕。皇上，额贵妃的病好些了吗？娘娘她高烧不退，又是一夜未眠。皇上，爱妃啊，朕刚刚下朝就赶来看你。
朕瞧你这气色比昨日好多了。皇上的头发乱了，让嫔妾为皇上梳梳。拿梳子来。皇上，嫔妾下辈子还想为皇上梳头。安妃啊，朕和你一定会白头到老的。嫔妾知道自己的病是不可治的，嫔妾真想做皇上的一根头发丝，永远地爱着皇上。可如今怕是爱不上。嫔妾有个想头。爱妃啊，朕整个人都是你的，你想要什么只管跟朕说。嫔妾想要个孩子。嫔妾最大的憾事就是没给皇上生个皇子，因而嫔妾虽然受皇上垂爱，可每日每夜每时每刻都像是偷懒，一不留神就会灰飞烟灭。爱妃，等你病好以后，朕夜夜和你同宿，一定会让你怀上龙种的。嫔妾现在就想要。嫔妾夜里得梦，说嫔妾如有皇子为继，嫔妾这病就会不药而愈。任子冲邪，这么着吧，佟贵妃有两个皇子，二阿哥和三阿哥，待今儿文华殿停事之后，朕就下令让三阿哥玄烨入继承乾宫。谢皇上。阿弥陀佛，皇上气色灿烂，引然佛光飘逸呀。行刺大师啊，在朕今日为阿哥们停事，朕请你来是要你同场观事，暗中参读各位皇子的骨骼气象，看看谁最具有聪慧福寿。皇上的用意是，这些年来朕对世外空门心驰神往，而对于每日的朝政俗务却感到精疲力竭啊。朕想预先遴选一位太子储君，以为有朝一日国脉不至中断。皇上，贫僧佛学浅陋，肉眼凡胎，阿哥们都是天之神器，贫僧只怕眼力不及呀。何况太子储君乃国之大事，僧人更是不敢唐突啊。大师就不要谦虚了，说穿了朕只是让你看一看，看一看谁最具有聪慧福寿，看看谁的命脉最硬，谁的佛缘最厚，别的你就不用管了。好，贫僧接旨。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。都平身吧。谢皇上。阿哥们，朕好生羡慕你们呐。朕像你们这么大的时候就不得不登上皇位，从此以后啊，表面上是管理天下，可实际上呢是被天下管着呢。不像你们可以两耳不闻窗外事，一心只读圣贤书。好，都入席吧。谢皇上。皇阿哥是天上的星星，地上的龙脉，寻常百姓不好好读书只坏他一个，皇阿哥不好好读书就坏了一方天下，是不是？大清几代先王奋斗不息才有今天的海内一统，
而今咱们马人入关也几十年了，但是前明余孽仍在，百姓人心不稳。阿哥们要记着，这取天下靠的是弓马骑射，但是治天下却要靠文教科举。咱们马人的金戈铁马虽然能灭掉前明的水陆三军，但是灭不掉汉人的千年文字，灭不掉诗词曲赋，灭不掉圣人之言，世子之心呢、啊、怎么办呢？学，咱们马人要向汉人学。朕希望你们不光在读书写字上比汉人强，在弓马骑射上也要比汉人们强。你们都是汉人，朕说的对吗？是。所以朕为你们聘得的师父全是汉人，也全是当今的饱学名士。今日谁考得好，师徒共赏；谁学业不精，师生共同领罪。玄烨，你有什么话要说吗？儿臣，你现在只是儿，还不是臣呢。皇儿对皇阿玛方才的话有不解。朕早就瞧出来了，你放胆说吧。依皇阿玛的意思，咱们满人是因为灭不掉汉人的诗词曲赋、圣人之言，才向他们学习。皇儿不解的是，如果能够灭掉呢，那还要不要向汉人学习呢？哦，那你说呢？儿臣认为，咱们学习诗词曲赋、圣人之言，不是因为灭不掉他才学，而是因为他也是天道。这是谁教你的？微臣所教。来人啊！在。撤去锦凳，朕罚你站着应试。这罚魏成魔半年的俸禄。微臣领罚，但微臣不知何罪，望皇上明示。你师生俩可真是硬朗啊，朕罚你们还要问个为什么。好，等朕停事完以后即告诉你们为什么。玄烨若是学无所长，朕必罚你误导之罪。是。你呀、啊，别看这些花儿开得这么茂盛，那也是盛极出衰呀。哎呀，这朵挺好看的，来来来，戴上戴上。嗯，多好看。好。哦，丫头啊，你看那盆花啊，今儿好看，明儿好看，今儿比明儿啊更好看，一天比一天好看。哎，老祖宗见识不凡，奴才佩服死了。嗯，你呀，就是嘴甜。来，丫头啊，给他浇浇水，这水浇多了也不行。哎，但是也得浇。你继续说呀，皇上今天都做什么了？早朝时，皇上夺了直隶总督的折子，赏了内大臣索尼三眼花翎。夺什么折子？为什么要赏索尼呀？跟我说清楚。夺了直隶总督参鳌拜圈地的折子，赏了索尼，是因为索尼六十大寿快到了。嗯，接着说。啊，下朝后，皇上进了一碗稻米粥，几个枣糕。几个呀？两个。对，只进一个。为什么进这么少啊？皇上赶着去承乾宫瞧鄂娘娘，奴才觉得娘娘怕是……怕是怎么了？怕是活不久了吧？说呀。奴才听说娘娘想认子充鞋，皇上恩准了，让三阿哥过继给承乾宫。这事儿我知道了，不许跟别人说起，
去吧。这老师啊，请为阿哥们参读古相，怎么样？阿弥陀佛，依贫僧看来，阿哥们都个个贵不可言，尤其是三阿哥玄烨。如何啊？如月柱西天，鹤立鸡群。圣上请看，他虽然站着应试，却气定神闲，朴素无华，心似古井，身如磐石啊。把试卷上的文章背下来，一个字也不许错。古之学者必有师，师者所以传道授业解惑也。人非生而知之，孰能无惑？好，朕问你，这试卷写完了吗？没完，皇儿还有半截没写呢。好，把那一半再念出来，也不准错一个字。孔子曰：“三人行，必有我师。是故弟子不必不如师，师不必贤于弟子。文道有先后，术业有专攻，如是而已。”好，下笔之前已有成竹在胸。此作，这阿哥们，你们都记着，好文章不在笔墨上，而在心坎里。心上有，笔下才有。得人心，便垂千古嘛。玄烨啊，朕点你为廷试的头名，你要何赏赐啊？我要饱饱的睡一觉，睡多久都别喊我。你累了哈。来来来，就在朕的龙椅上歇会儿吧，去吧。传旨，魏成模进户部侍郎，赏银500两。谢皇上。娘娘。娘娘。臣妾给老祖宗请安。哟，你这是怎么了？太后，请你给我做主，就让三阿哥玄烨回到臣妾宫里去抚养吧。哎呦，玄烨身边有奶妈，有太监，还有师父魏成模，不挺好的吗？太后，玄烨生下来3天就叫皇宫里的奶妈抱走了，从此后一堵高墙如隔关山，臣妾我就是1年半再也见不着儿子一面呢。到如今怕是连儿子都不是臣妾的了。通妃呀，你是知道的。这阿哥们呢，有专人教养，这是宫里的规矩，不假。这国法大于亲情。可是你想想啊，你生玄烨的时候还能在怀里抱他3天，可是我呢？我生顺治的时候还没到3个时辰，就让奶娘给抱走了。你说他没吃过我一口奶呀，也没在我怀里睡过一个囫囵觉。从6岁登基到14岁亲政，哎呦，整整8年呐！我们娘儿俩呀，就没见过几次面。我想的，我心口直疼啊！哎呀，为了见一次面呢，我这盼着节庆啊，盼的我是心慌意乱的。你知道吗？这才叫苦呢！这世上的人呢，只知道
为娘啊，养孩子那千辛万苦的，可是谁知道像咱们这样的，你说这生了孩子吧，不让你养，这才叫苦呢。可是太后，皇上要把玄烨过继给鄂姐姐了。没听说呀，那玄烨是你生的，谁也夺不去呀。太后，你是知道的，自从皇后被废以后，皇上对鄂贵妃是从头发丝儿宠到脚后跟儿，隔三差五的禁位、封赏，还夜夜避宿承乾宫。其实对这些我是不嫉妒的，我生气的是，她鄂姐姐凭什么夺我的儿子呀？不会的，该是谁的就是谁的。太后，这鄂贵妃吃病撒娇夺人骨肉，臣妾只是怕长此以往的话，这皇上不仅荒废了朝政，而且连太后您都会被疏远的。臣妾冒死问一句，那鄂姐姐究竟是皇上的妃子呢，还是皇上的亲娘啊？闭嘴。你别哭了，你呀，真是的，别哭了，跟我走。来人呢？在。拿几杯来。这。来。不要惊动他。来人呢？在。把龙宇抬往承乾宫。这。皇上，承乾宫可是鄂娘娘的寝宫啊。朕知道。好，过去。过来。过来，抬一个头。来，过来，过来，让我瞅瞅头发。好，好，再转过去。好，转过去。回来。哎，说你呢。过来。快过来。那边。走吧。把头抬起来。辈子还从来没人叫过我婆婆呢。丫头啊，来，牵着婆婆的手到婆婆屋里去，婆婆那儿啊有果子吃。你怎么到京里来了啊？我只记得小时候家里有庭院、楼阁、小桥、流水。那一定读过书吧？读过，家父从小就教我琴棋书画。那你给我读一段什么呢？唐诗、宋词吧。好啊，题目是什么呢？梅花。好。墙角数枝梅，岭寒独自开。遥知不是雪，唯有暗香来。丫头啊，你真聪明。那你爹娘呢？
村里头闹天花，好多人都死了，我弟弟和爹娘也都死了。哎呦，来到婆婆这儿来，来啊，来来来，牵着手啊，走走走啊，走。太后。哎呀，我有点累了。你慢着点。来人呢，在。哎呀，来来来，把这给我解开解开。传我一旨，过来，丫头。文华殿停事之后，叫三阿哥玄烨到我慈宁宫里来。是。来，太后。我自己来，自己来。哎呀，舒服。哎，童妃呀，来来来来来，我跟你说点事。来来，如果你把玄烨领到自个儿的宫里来养呢，这不合祖宗的规矩。那鄂妃呢？他要把玄烨要到自己的宫里去养，那更不合祖宗的规矩。那怎么办呢？要我说呀，我就把这个玄烨呢带到我的慈宁宫里来养，我来亲自掌管他的起居和课业。多谢太后。这下你放心了吧？嗯，我替你养着这个孩子，等他14岁以后啊，我连一根头发丝都不少的还给你。太后啊，这玄烨能跟着您，这可是我们娘俩天大的福分。说的是啊。太后。是个聪明的丫头。过来，丫头，上婆婆这儿来。哎呦，你看看这一打扮多好看呢。婆婆呀，也不问你从哪儿来，也不问你从前叫个什么名字，可是啊，打今儿起婆婆就叫你苏麻拉姑。哎，从今儿个起我就叫苏麻拉姑。好听吗？好听，好听。那你以后啊，就住在婆婆这儿，把这儿当成家，成吗？成。婆婆呀，还要给你找个弟弟，他的名字叫玄烨，今年呢，他只有8岁，和你那弟弟呀一边大。不过呢，你要把他既当做弟弟，又要当做主子，懂吗？懂。懂。你呀，既要把他当弟弟那样的照料，还要把他当主子那样的忠诚，你做得到吗？苏麻拉姑做得到。哎呀，真好。那你还不快谢恩呢？苏麻拉姑谢恩。哦，要这样，把手放在这儿，这样的。好。那你该不该给婆婆再重新说一遍？就说打今儿起呀，我既有了主子，又有了弟弟，我要像对待主子那样忠心耿耿地服侍他。给婆婆再说一遍。从今儿个起，我有了主子玄烨，又有了弟弟玄烨，我还有了婆婆，我要好好伺候主子，好好伺候婆婆。真好啊，我这小丫头，你可真好啊。哎呦，婆婆喜欢死你喽。皇上，据贫僧所知，那张九龙榻乃乾明皇帝留下，几百年来未曾移动。皇上竟将它送给了三阿哥，贫僧真是无限感佩呀。
朕呐，偏偏就不想坐那张龙椅。时辰都快过去了，替事怎么还没结束啊？哎呀，禀太后，童娘娘，童娘娘，听事结束了，三阿哥玄烨考了头名。哎呀，佛祖保佑，佛祖保佑！哎呦，怪不得眼皮直跳呢。老祖宗啊，听见了吗？咱们玄烨考了头一名呢。他人呢？禀太后正在皇上的九龙榻上歇着呢。您先下去吧。是。禀太后，童娘娘，皇上让把九龙榻抬往承乾宫去了。为什么要抬到那边去？奴才不知道。退下吧。是。太后啊，这下您都瞧见了吧？他们现在真的要把嫔妾的亲生骨肉让给娥姐姐了。太后啊，他们现在连您的意志都不顾了。如果长此以往的话，不但嫔妾的亲生骨肉要被夺走，就连太后您的亲生骨肉，皇上也会深陷承乾宫的。老祖宗啊，老祖宗，你去哪儿？承乾宫。你不是要你的儿子吗？我得要我的孙子。哦，娥娘娘，快叫太医来。是。太后驾到。太后吉祥，嫔妾正要请太后和童姐姐过来。甭请了，不是自个儿来了吗？娘娘。哟，今儿这是怎么了？该不会也是有喜了吧？哼，娥姐姐，既然你有龙种在身了，就不要再抢嫔妾的骨肉了，成吗？童姐姐误会了，三阿哥在文华殿上睡着了，皇上让把他抬到承乾宫里歇着，待会儿皇上会来看望的。可是我是他的额娘啊，应该才到我的宫里才对呀。承乾宫去文华殿近些。哼，文华殿，我看是离皇上近一些吧。鄂姐姐，你仗着皇上对你恩宠有加，就想把玄烨过继过来，好日后当什么皇后。鄂姐姐，我不和你争什么皇后之位，只求你把玄烨还给我好吗？得了，都给我住口！快过来看看孩子。你看看这孩子是伤了神儿了，得有个可心的人侍候他才是啊，不能总由着那些师父和太监们。哎，丫头啊，来来来来，过来。这就是我跟你说的三阿哥玄烨，他既是你的主子，又是你的弟弟。你往后啊，得好生的照料他，是不是？是。主子。天花。你说什么？婆婆，主子得的是天花。宫中不会有恶疾，丫头。不可乱说啊！丫头不敢乱说，我弟弟出天花的时候也是这模样，村里的孩子出天花的时候都是这模样。哦，娘娘，娘娘，娘娘，慢！贵妃病了多久了？十多天了。
皇上不让说。来人，在。传我的懿旨，宫中所有的阿哥和格格，备了被子，在日落之前速速回避，必斗离宫。皇上是金轮王转世，命里有大善根呐、啊，心中有大智慧，天赋佛性，不学而自明，因而为天下至尊矣。这么说，朕前世就是一个僧人呢、啊？非但前世为僧，今世早晚也会重归佛门。朕身为大清国君，虽然有心向佛，却无法超脱呀。那是因为皇上尘缘未断呢。哎，这地位是一把黄金锁呀。朕六岁登基，名为君临天下，实际上是被天下锁住啊。皇上，皇上已经不是将九龙榻送出去了吗？后景，怕是有祸事了。太后懿旨，所有阿哥格格备了被子，日落之前全部必到离宫。皇上。皇额娘吉祥。皇儿听到号警，急忙赶来试驾。皇额娘，出什么事了？玄烨病了。今儿文化殿停事的时候，玄烨还是好好的。太医看过了吗？太医们束手无策。什么病啊？天花。天花？不许胡说！宫里哪来的这等冤孽？那你的恶妃得的是什么病？太医说是重症风疾，一时难以痊愈。为什么玄烨的病症和他的一模一样？你给我说清楚。难道真的是天花？皇上，就是这丫头，这丫头刚刚招进宫来的，她弟弟得的就是这个病，不治而亡的，所以他一眼就认出这病是天花。我看就是你把恶疾召集宫来的。来人，我来扫除病患，把他拖出去给我办了。这来人呐，在。婆婆，婆婆，婆婆，婆婆！公子，哎，恶妃呢？她怎么样？爱妃，皇上，爱妃。你怎么了？快传太医！这传太医！哎，快点，快点！来，这。怎么样啊？啊，童妃呀，你说对了，他最疼爱的不是我这个母后，也不是你的玄烨，更不是你。他的命根子是那个黄花半老、教父在家的恶妃。
妃呀、说对了，他最疼爱的不是我这个母后，也不是玄烨，更不是你。他的命根子是那个黄花半老、教夫在家的恶妃。这不是咱们待的地方，把玄烨抬走，抬到我宫里去，我要亲自照料他。来人，把玄烨抬走。快挖，快挖，快点啊！哎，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！一会儿把这个脚砸子我埋了，拿个布袋给它套上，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！哎，弄点石灰往他头上浇，快点，快点，多浇点，一会儿给他活埋喽。来了，给捆紧点，捆紧点，再浇点石灰，一会儿给他活埋喽。捆紧点，紧点。停下来，住手！我有旨意。哎，小卫子，你不好好伺候着三阿哥，跑这儿干什么来了？五爷，你们想干什么？哦，哎，这是宫里的规矩，你问也别问，给我滚开！停下来，停下来，我有旨意！去去去，你有狗屁旨意啊！旨意啊，在爷这儿，一边去！我找着他们了，他们在这儿呢，快来呀！嗯，放肆！要是抗旨，就连谁一块灭喽！你要灭谁呀、啊？啊，哎，啊！太后，苏妈在那儿呢、啊。太后，这个院子我怎么从来没来过呀？奴才知道，奴才该死，求太后赐罪。这丫头怎么了？把她给我放了。这犯人，这……哎，快快快快快呀、啊！哎呀，这么慢啊！快点啊，快点！婆婆，婆婆，丫头，你跟我说实话，你自个儿出过天花吗？去年我和弟弟一同出天花，弟弟死了，我命硬活了过来。婆婆，你知道，人一辈子只能出一次天花，熬过来了就终生不染，我怎能将恶疾带进宫呢？是啊。这不能怪你呀、啊，丫头，起来吧。嗯，谢婆婆。啊，这丫头进宫之前，恶妃就染上了。那玄烨是怎么染上的？不管怎么说，我是不能再留你在宫里待着了。婆婆，你得出宫去。小卫子，在，来，你呀、啊，去拿一些吃的、穿的，还有一些盘缠，送这个姐姐出宫去啊。这，走。婆婆，婆婆，婆婆。丫头，别喊了。你记着，我不是你婆婆，我是孝庄太后，是当今皇上的母亲。母仪天下，四海为尊。不过，你要真想喊我婆婆，你只能在心里面喊我婆婆，在嘴上千万不能喊我婆婆，不然的话，我不杀你，有人会杀你，懂吗？上路吧，嗯。镜子来，娘娘，您仍然是花容月貌，还是好好浆洗吧。
不信，这朝廷里是应有尽有，却配不出几位对症的良药，朝廷白养活你们了，这群废物！我告诉你们啊，爱妃要是死了，你们一同殉葬。老臣叩见皇上。索尼亚，有人。谢皇上。皇上，众臣工都在养心殿候旨，请皇上速速临朝议政。叫他们都退了吧，朕心乱如麻，今日不朝。皇上，朝日一日不可误啊，各部各省报来诸多急务，诚需皇上御批呀。索尼亚，你是有妻有子之臣，朕也是有妻有子之君，朕的爱妃与阿哥生死存亡之际，朕五内如焚呢，你们就不肯见谅吗？就不准朕休朝几日吗？退下。皇上，哎，皇上，皇、爱妃，朕瞧你来了。嫔妾丑陋得很，皇上千万别看。爱妃啊，朕已经下了严旨了，不管你得什么病，朕让太医另择良方，让你早日痊愈。谢皇上，嫔妾知道自己的病是不可救的，求皇上不要再难为太医了。嫔妾唯一的憾事，就是没能为皇上留下一位骨肉。爱妃啊，你就是朕的亲骨肉。嫔妾求皇上两件事，其一，求皇上保重龙体，善待同妃娘娘、其二，求皇上大赦天下，宽恕所有的太医。朕没有你就没有天下，朕不想要天下，只想和你白头到老。来，嘴张开。把那给我停了，再招太医来。奴婢去过了，太医们都被皇上拘在尚书房里，不得外出一步。这可真是有了媳妇忘了娘，也忘了自己的儿，我就不信这个邪。童妃呀，你这是怎么了？你是真心向佛呀，还是病急抱佛脚啊？太后，只要朕佛祖能救回玄烨和恶姐姐的命，我臣妾愿意皈依佛门。跟真的似的，你明明是在骗佛祖啊，说假话呀。你想救玄烨是真的，想救你恶妃姐姐那是假的。你不是一直都想当皇后吗？入什么佛门？有这个必要吗？你以为我瞧不出来呀？哎呦，口是心非。太后，我。哎呦，我说你呀、你哭什么呀？我告诉你呀、我信佛，所以啊，我跟佛祖啊从来不说假话，我要说实话，知道吗？不过今儿个呀，你可以替我呀向释迦牟尼佛祖说，就说是我孝庄的意愿，我要玄烨活着，让那个恶妃姐姐呀去她该去的地方。
我说你别老跟着我。我告诉你啊，那释迦牟尼佛祖他愿意帮我就帮我，他不愿意帮我那就算了。本来嘛，这人生啊，就是前世因缘，是命里注定的，恐怕求是求不来的。明白吗？明白了。啊，不过我相信咱们的玄烨呀，他命硬。别哭了，回去吧。可是太后，请啊。贫僧叩请皇上圣安。大师啊，我可是候你多时了，坐吧。贫僧等候皇上召见也等候多时了。朕想请大师为鄂妃刑法屈疾。皇上，贫僧有话，不知当不当禀告皇上。讲。贫僧深知皇上素有禅心，倾心向佛，而鄂妃是皇上在人世间最后一缕尘缘，皇上爱她胜于爱天下。此次贫僧施法，鄂妃如能得救，则功不在贫僧，而是天意吉祥；鄂妃如不救，则过也不在贫僧，而是皇上的尘世姻缘断。请高僧务必救救鄂妃，如果鄂妃死了，朕也不想当这个皇帝了。阿弥陀佛，贫僧领旨。请众僧徒入殿吧。这，请众法师们入殿。里急报，所报何事？上游连降暴雨，黄河六处决堤，五县百姓流离失所啊！啊，这，中堂大人，中堂大人，左中堂，北疆肥乱之事，朝廷可有定夺？待议。山东、河南的灾民赈灾之事，皇上可有旨意？待议，不能再等了。灾民就要进京乞讨了。没有谕旨，谁敢擅自专断？这下去。中堂大人，皇上多日不朝，只顾着和僧人为伍，如此下去，朝中大乱呐！哼，岂止朝中大乱？天下都要大乱。鳌拜，你可有胆量啊？请中堂吩咐。随我闯宫觐见。这啊，为中堂马首是瞻。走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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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，大人出来了，出来了我们一块去，一定要去。Thank you.
去，没事来干什么啊？干什么呢？这么热闹？请太后圣安。皇上，皇上干什么呢？皇上，哎，奴才不敢说。不说，不说就割掉你的舌头，叫你永远不能说话。皇上在为鄂娘娘施法驱邪。太后，皇上他。太后，他疯了，枉法乱治，亵渎殿堂，卑族。太后息怒，皇上请心向佛，一同申令。是咱们待的地方。走。啊，太后慢走。请太后圣安。你们来干什么？太后，朝日已耽误数日了，各省各部院的很多急务堆积如山。老臣万般无奈，决意闯宫觐见。难得还有你们这样的重臣，不过你们没必要进去了。太后，传我的懿旨，即日起你和鳌拜领着内阁大臣们接管朝政，暂停皇上的朱批，改行内阁的蓝批，所有紧急公务着你等即发即办。太后，停朱批行蓝批可是朝廷万急时的非常之举啊。眼下正是大庆万急，也正是非常之事啊。太后，老臣万分惶恐。怎么，我就做不了这个主吗？臣等领旨，即刻接掌朝政。这就对了，有我孝庄在，这天塌不下来。这不会的，皇祖母绝不能让孙儿死啊！你长大以后还得做大事呢，你知道吗？啊，停尸完了吗？哦，停尸完了，孙儿得了头名，你看看，多争气呀！啊，皇祖母，我不想读书。我想宝宝的睡一觉。哦，宝宝的睡上一觉啊，祖母啊就一直坐在这儿陪着你啊。哎，睡吧。太后，回去告诉皇上，玄烨好着呢，他还没死呢。奴才不敢，奴才方才听说有个丫头身负草药，要进宫救三阿哥，已经跪了一天了。奴才觉得他不知轻重，不敢多嘴。他叫什么？宫卫说叫苏麻拉姑。请他进来。这。
婆婆，果然是你啊！你竟敢夜闯进宫，是什么样的念头使你如此大胆？这药叫棘棘草，老人说能治很多恶疾。何以见得呀？村里的牛病了，会进山找他吃，吃了百病全消。放肆！牛吃的东西也敢拿进宫里来？闹天花时，老人就拿它熬药，有效吗？救活一小半人。哼，这宫里的太医多的是，难道你……来人，取草煎药，快过来。把药拿过来。太后，药成了。丫头啊，你自个儿斟酌好了，如果玄烨不服此药，不治身亡，你也无罪；一旦服了此药，如有不测，老天可要灭你九族，知道吗？太后，丫头的族人死的死，散的散，只剩下我一个孤女了，我就是全族。给玄烨进药。把那嘴给我撬开，往里灌。时辰进一次药。太后，你是说玄烨有救了吗？我的孙儿啊，我的孙儿啊，你八成有救了。太后啊，臣妾看这恶姐姐怕是过不了这关了。我担心的是皇上。是啊，太后，皇上被恶妃迷得七颠八倒，如今僧人也在祸乱殿堂。要我说，这些都是恶姐姐这个汉女人的罪过。你别汉女汉女的，
这跟汉女没关系。他已经是油尽灯枯了，你还是这么恨之入骨的啊？太后，嫔妾只是为祖宗规矩着想啊。未必吧？你是想当正宫娘娘，受皇后大宝吧？嗯，太后，童妃啊，你入宫多年了，现在已经高居贵妃之尊，你有今天也不容易。做女人难，做皇上的女人更难，这我知道。可是你呀，不能为了得到皇上的恩宠，总是跟内宫里面的嫔妃们争强斗胜的吧？你斗到哪天是个头啊？嗯，是吧？你听我说一句，这女人呐，昨日风情万种，明日人老色衰。我看你呀，还是做一个温良贤惠的妃子，那才是唯一的福寿之道啊。嗯，臣妾谨遵太后教诲。那芨芨草还剩多少啊？给承乾宫送去。我看呐，那个恶妃怕是不行了。太后，您不是说过吗？这恶贵妃，她爱怎么着就怎么着，随便他去呗。你看看，那皇上要是知道了咱们有这种草药，救了玄烨不救恶妃，那日后皇上岂不恨死你这个当妃子的了？嗯？嫔妾这就找人给他送过去。不，你得亲自送去，还得送到皇上手里头。你告诉他，这芨芨草是专给牛吃的，别的你就甭说什么了。是。还有那个僧人叫什么来着？叫行僧。行僧，好一个行僧呐。皇上，何事啊？朕正在行房呢。太后让嫔妾送药来了。什么药？芨芨草。听说是给牛吃的，牛吃了以后啊，百病全消的。牛饲料也敢拿起弓来？走开！朕正在行房，不可中断。且慢，红贵妃。大哥可曾用过此药啊？用过了。可有疗效？那总得过两个时辰才知道药效啊。
母。哎呦，我的孙儿啊！哎呦，孙儿啊，祖母！哎呦，你醒了。我的孙儿受多了，我醒了就好，醒了就好啊！我说过嘛，咱们爱新觉罗的人呢，就是命硬啊！啊，好，醒了就好。哎呦，祖母，阿赫他们还没考完吗？哎呀，你都已经昏迷了七天了。背背，背背。哦，好好好好，哦，背着背着。哎呦，哎呦，好，哎呦，贝贝啊，哎呦，哎呀，好，哎，哎呀，七天了，我好像做了一场梦，一眨眼就醒了。哦，你这一眨眼呐，可是祖母觉得呀，比七年还长呢。哎呦，哎呀，我睡在床旁边那个女孩是谁？我从来没见过她。他呀，他就是给你送鸡鸡草的那个丫头，他呀，他叫苏麻拉姑。哎，哎呀，抱抱，抱抱！哎呦呵，你看看这还撒娇呢，你看，哎，来，来，哎呀，哎呀，累死我了！我跟你说，哎呀，累死我了！我跟你说，他呀，可是你的救命恩人，你知道吗？祖母信他，你呀，干脆就认他呀，给你当一个干姐姐，嗯。从今往后啊，就让他来侍候着你，你可乐意呀？嗯。我有祖母，有额娘，还有冬婷和师傅，我不要紧。我告诉你啊，你师傅魏成魔，还有魏冬婷。他们和他可不一样，为什么？他是女儿家，心眼又好，心又细，又懂得怎么体贴弟弟，你说是不是？嗯，不跟你说了，长大了就都知道了啊。嗯，祖母，你听，那承乾宫在做什么呢？嗯，那儿啊，在唱大戏。佛祖灵验了，这就是天意呀、啊！尘缘已断，望请节哀自重啊！不，朕不悲哀，朕已经是身心寂灭，万物皆空啊！阿弥陀佛。口上永远不能叫，否则
苏麻拉姑又会活不成了。娄贺，我等务必要觐见皇上，烦你入内禀报。皇上已有严旨，任何人不得入内。皇上也不见任何成功，列位大人请回吧。不见皇上我等不退。小人奉旨护驾，请列位大人见谅。大人们退与不退与小人无干，但是谁敢越过御阶一步，小人将依法严办。我本西方一纳子，为何落入帝王家？皇上，外有佛缘，内有禅心，虽然君临天下，但仍然是一个梦中僧人，只是常在半梦半醒中罢了。朕现在想起来，前世确实是个僧人。朕五十三节到佛寺敬香，每当看见明窗净几、黄卷香炉，我就不想回宫啊。鄂妃先逝，皇上尘缘已断，至此佛门大开，正可了却烦恼，跳出苦海，皈依佛祖啊。朕此时心窍七颠八倒，魂魄自愤五裂，这皇宫与佛门令朕左右牵扯，这入世与出家令朕进退两难呐。皇上，皇上请看，人生如残烛，越烧越短，尘世汤药越熬越苦，你纵然是万乘之尊，也躲不过灰飞烟灭的那一天呐、啊！哎，我好来了，来了！哎，这下就好了。请正，左中堂，皇上严旨，任何人不得入内。老夫有要事禀报，让开！你要是敢越过御阶一步，娄贺便要执法。怎么？你要跟老臣动手吗？老臣随先帝爷纵马天下的时候，你爹还只是我府上的一介家奴呢。让开！先父是恩公的奴才，但恩公也是皇上的奴才。恩公请看，这里都是闯宫觐见的大臣，都是大清朝的忠义。娄贺虽然敬重他们，却还是杀了他们。今日娄贺皇命在身，无论何人闯宫，娄贺心中有意，刀下无情。哈，哈，好，哈哈哈哈，好，好。恩公，请看，这些都是闯宫觐见的大臣，都是大清朝的忠义。娄贺虽然敬重他们，却还是杀了他们。今日娄贺皇命在身，无论何人闯宫，娄贺心中有意，刀下无情。哼，好，好，好。老臣今天自弃官爵顶戴，也不遵什么朝廷王法了，今天非闯宫不可了。左中堂，你是大清元勋，又是朝廷栋梁，你万万不要逼我杀你。杀我？哼，老夫还要杀那个妖僧呢。退开！
待我先杀那妖僧，再伏法自尽。退开！做出反抗！做出反抗！皇上，皇上，你出来！老臣有要事禀报。福临，福临，爱新觉罗福临，你出来！孙女有话要说，你不出宫，孙女处死方休。福临，福临啊，你听见了吗？你是爱新觉罗的子孙呐、大清开国之君呐、你身济天下安危，岂能让那和尚妖言惑众啊？福临呐、你六岁登基呀、少年亲政，刀劈玉座，千里亲政，剿灭前明叛军，光照列祖列宗啊！如今你龙心虎威何在？英雄豪气何在呀、皇上，皇上，佛法不在口舌上，不在言语中，佛祖在您心头坐呀，皇上，皇上，有心向佛，万物皆佛，一朝失足，万劫不复啊！皇上，所你所言，都是尘世功名，都是水中月，镜中花。皇上，他口口声声什么龙心虎威，其实他想把你一辈子绑在龙座上。皇上，他口口声声什么英雄豪气，其实想通过您，得到他们自己的功名利禄。皇上，苦海无边，回头是岸呐、皇上，千古春秋不过是一粒朝露，日出即逝，万载帝业终归于土，更何如佛光一闪呐、皇上，您要是再往前走一步，就又是一个穿着龙袍的囚徒啊！你在这重重进宫中，足足关了24年呐。还没关够吗，皇上啊！皇上，福临呐！皇上，皇上，皇上，你可出来了！老臣想死你了。阿弥陀佛。各位的心意朕都明白了，明晨日出之前朕一定会给你们一个了断的，现在都请回去吧。皇上，皇上，叩请太后圣安。快起来，快起来，这儿也不是朝廷，起来说话，看座。谢太后。这么晚了，几位是不是要和我说皇上的事儿啊？太后明鉴，臣等要求太后速速拯救大清帝业，解除皇上心魔。你们下去吧。是。索尼亚，你是不是说皇上还是寻死觅活的？臣等万不敢这样说。为什么不敢这样说？太后啊，依老臣看来，比寻死觅活更可怕。老臣猜想，皇上要遁入空门，当和尚去。索尼，你说什么？太后知道的。皇上自幼笃信佛学，羡慕青灯黄卷，
亲政之后也时常召曾师参禅论道。自从鄂贵妃仙逝，皇上心神迷乱，独锁深宫。皇上他日不理政，夜不能寐，而且拒见任何臣工。那妖道行僧趁虚而入，为皇上讲禅说法，名为超度亡灵，实际上是劝度皇上弃天下而入空门呐。太后，行僧劝度皇上已达八年之久，在大病期间更是变本加厉，索中堂之言绝非臆断，臣等万分焦虑啊。果不其然呐、太后啊，皇上少有佛性，尽早大悲大痛，又在行僧妖言鼓噪下，一旦万念俱空，难保不撒手而去，酿成巨变呐、这可是咱们的大清的基业呀！这可是咱们大清国亘古未有的奇闻呢！真是。难道黑心觉罗氏有大难临头了？详情还有谁知道？这只有臣等议论过，不敢声张啊。那么还有多少时辰？皇上说过明晨日出之前给臣一个了断，因而臣等料想无论是福是祸都绝于今夜呀。性子怎么越来越如此的怪异？难道这又是天意不成？既然你们议论得如此透彻，明说吧，想要我做出什么样的决断？求太后以母后之尊教诲皇上回心改意呀。其二呢？皇上如不醒悟，求太后动用大清律条，则皇上守制。其三呢？皇上还执迷不悟，求太后启用祖宗家法，将皇上拘禁锁入深宫，绝不能让皇上坠入空门，造成千古恨事啊。说得对，说得好，可是我能管住他的身子，我能管住他的心吗？就算我拘他十天半个月的，还能拘禁他一辈子吗？解铃还需系铃人呐、皇上的心魔是那个行僧教唆的，最好的办法是先制住那个行僧，让他自个儿忏悔，再劝说皇上回心转意。太后，臣担心那妖僧以世外高人自居，绝不会误导自己的过错，他是不肯奉旨啊。就是杀了他也没用，反而助他成名。我不杀人，我杀他的心。那个行僧的师父是何人呢？行僧属于佛教北宗，是行字辈僧徒。北宗方丈是大宗师玉林秀，比行僧高出两个辈分。玉林秀，此人在何处？听说正在通州讲道。索尼，你拿上我的折子去请他。
我要在丑时前务必见到他。领一旨，臣若请不动他，绑也要把他绑来。我要让玉林秀收服行僧，救治皇上，确保安宁。太后圣明。鳌拜，臣在。鄂必龙，臣在。苏克沙哈，臣在。你们要听好，不管出了什么事，有什么危机，朝廷不可乱，天下不可乱。你们三个悄悄地封锁宫禁，加强九门守卫。没有你们三个的联名守力，京城周遭300里内禁止调动一兵一卒，违者以谋反处置。要外松内紧，隐而不发，叫各部院的衙门们照常办公，让老百姓们照常过日子，一切都给我依然如旧，保持太太平平的模样。太后圣明。辛苦你们了，日后小庄会重谢你们，都起来吧。这慢，我还有句话，先把它记住了，再把它进到骨子里去。这要听清楚，渗到骨子里去。皇位总有更替，大清永世长存。你都听见了？祖母，皇阿玛得了恶疾天花吗？比天花还厉害的不治之症。祖母啊，那您赶快给他用药啊。是啊，在万不得已的时候，我只好给他用药。母后，要不了多少年，我的像就要挂上去了，你的像早晚也会挂上去。在这个殿，每座玉像灵牌都是爱新觉罗的血脉，生死相依，
荣辱与共。我问你，你为何执意如此？我再问你，你要我将来怎么向后人交代？我还要问你，你真的想把这祖业就这样毁于一旦吗？母后，儿臣就是来向祖宗请罪的。你还有罪？儿臣不配做一个皇上，儿臣想禅让帝位，皈依佛门，将来也不进奉献殿了。荒唐！不就是一个恶妃吗？他这一死，你既然万念俱灰，连皇位都不要了。天下的女人多的是，难道就是她花容月貌吗？难道她比大清的江山社稷还要重要是吗？你回答我。母后，你说的是女子如草满天下，可是恶妃只有一个。母后，这满朝文武、宫女、太监，他们都把儿臣当作天子，他们敬我、怕我、利用我。儿臣表面上是万圣之尊，可实际上我却是个孤家寡人，苦不堪言。只有恶妃，她从不把我当皇帝，她把我当作她的弟弟。我们俩在一起，什么话都一起说，什么苦都一起咽。这漫漫长夜，我俩时常哭在一块儿，也时常笑成一团。这天底下还有比这更亲的人吗？母后，你不要怪恶妃，她是福临天下最亲的人。那童妃不是你的亲人吗？阿哥们不是你的亲人吗？那我不是你的亲人吗？你个忘恩负义的东西！母后，你可以骂我，可我还是要说，那童妃她只想当皇后。至于阿哥们，他们哪一个不是跟儿臣一样的苦命？哪一个不是一生下来就叫奶娘太监抱走了？儿臣刚刚睁开眼来到这个世界上，就只知道奶娘不知道亲娘。母后，你从来没抱过儿一天吧？儿也从来没吃过娘的一口奶。儿臣六岁登基，天下烽烟骤起，宫中杀机四伏。母后，你为了保全咱俩的身家性命，不得不跟随权臣多尔衮。儿臣不再提这些了，可那是什么日子？咱们母子俩被权臣逼迫，活得像牢犯一样，一年里甚至见不着两次面。儿臣亲政以后做的第一件惊天动地的事，就是把多尔衮从坟墓里扒出来，将他鞭尸泄恨，挫骨扬灰。可然后呢？儿臣还是要把他高高的供入奉仙殿。可是你要明白，他毕竟做过你的皇父，无论如何这是一个事实，没有他你登不了皇位呀。皇位母后，你不觉得这神圣的大殿里暗藏着荒唐吗？荒唐？什么叫荒唐？如果他是儿臣的皇父，
那岂不等于说，咱们母子两个，既杀了所谓的皇父，又杀了你所谓的亲夫吗？而且是杀了两次。可是这一切，都是为了地位，为了大清。儿臣知道，咱们是不得已而为之。但是，就在多尔衮灵牌一向入殿的那一天，儿臣的心就彻底的死了。额娘，这圣殿里暗藏着多少荒唐，这地位上下聚集着多少冤孽，这功归国法如水火，不容私情啊。皇上也得恪守天道。儿臣知道这些都是天道，顺治者昌，逆治者亡，古今同理，万事不宜。儿臣本来准备好规规矩矩地做皇上的，一辈子就这么过下去，直到鄂妃入宫以后，儿臣才突然又活过来了，儿臣又重新感觉自己是个活生生的人了。可如今连他也弃我而去了。母后啊，府里不想做这个皇帝了，我也做不了这个皇帝啊。母后，主子，你怎么到这儿来了？你怎么到这儿来了？太后叫我守着，不准放任何人进去。哦，我看看，来，哎，我看看，注意说话，我看一看，哎，我看看。是啊，你走了，你舒坦了。你可以不把我放在心上，可是这个国家呢，朝廷呢，祖业呢，你把这些扔给我一个人，你忍心吗？你自私，你混沌，可你别忘了，你是大清的立国之君呐。母后，儿臣这皇冠是你当初硬戴到儿头上的，儿臣出家以后还有六个阿哥，你可以再找一个给他戴上皇冠。我懂了，看来这一切你都料理好了。儿啊，额娘当着祖宗的面给你跪下了，你再看额娘一眼吧。额娘求你了，别把我扔下，别因为这个前功尽弃呀。额娘，儿臣已是心神尽力，只剩一副空皮囊，今后既是活着，也是行尸走肉。母后，你要是不准儿出家，你就杀了儿吧，而用这一腔血换了24年的母子缘分。
孝庄我这一辈子是那样的疼你宠你护你，可是如今我是那样的恨你，恨你。从今往后，我不再是你的额娘，你也不是我的亲儿子。缘分到了，这心也该散了。我孝庄是你的亲娘，宁肯你死，也不愿你对不住祖宗。你喝了它吧。明日额娘会昭告天下，说顺治皇帝骤然恶疾，龙驭归天，把你的像也挂在这个殿堂里，让千秋万代的人把你作为开国之君供万世瞻仰。遵旨。玄烨，你不该进来。额娘，老祖母，索尼不揣冒昧，深夜拜访，请大师见谅。刚才老僧还想今有贵客登门，没想到却是朝廷栋梁锁中堂。不敢，大师还是称在下索尼吧。施主深夜到访，想必有要事见教。内宫中突然生出一件疑难事，在下特来请大师前去排忧解难。现在宫里每时每刻都如同水火，翘首盼望大师驾临，如若不去，不论是官民百姓还是僧俗两界，都将有乱呐。索尼，你我是多年之遇，凡是你交代的事我无不效力，但是僧俗两界毕竟有别，老朽何德何能敢贸然进宫，借朝廷的难言之隐呢？大师啊，朝廷里已有佛门弟子祸乱宫闱啊。是吗？是啊。我明白了，既然此人已经为乱，那他就不再是我佛门子弟，中堂可以用王法惩治。在下求大师了。施主千万不要这样，请起，快请起。大师啊，有位老人托在下奉上此信，我迟迟不拿出来，是不想让这位老人丧失尊严呐。哦，
大师啊，我本该亲自来请你，但我实在是走不开。我这辈子没有求过什么人，但这回不得不求你了，波尔济吉特·穆尔泰。波尔济吉特·穆尔泰，这岂不是这？正是当朝太尊，孝庄太后，这是他的亲笔信。大师啊，孝庄太后为了请您，竟然放弃太后之尊，重新启用娘家时的姓名，他这是为什么？他这是在大师面前将自己降为一介平民呐！老僧就去。大师，祖母。哎呦，你看我这孙儿啊，也知道孝敬祖母了。孙儿长大了。好好好。哦，到那儿去。什么时辰了？子时刚过。哦，时候不早了，我还有事儿要办。祖母，您歇着，有什么事儿孙儿给你办。哦，我孙儿真有志气。可是你还小啊，有些事儿啊你还办不了。皇上呢？唉，一直守在这儿哭得跟什么似的。我呀怕他惹您生气，我就叫他出去了。可曾说过什么呀？其实也没说什么，只是祈祷您平安。玄烨呀，孙儿在。祖母问你，你在奉仙殿里都看见什么了？孙儿什么都没看见。说得对，以后跟那些大臣们也都这么说。不过皇祖母还想让你说一遍，你在奉仙殿里都看见什么了？孙儿禀报祖母，孙儿在奉仙殿里什么都看见了，也什么都听到了。那你说是皇阿玛对呢，还是皇祖母对呢？太后啊，玄烨年纪还小，您就别再逼他了。这怎么叫逼他呢？奉仙殿的事就像一把刀子扎在他的心里，如果永远拔不出来，会让他难受一辈子。要是弄不清楚啊，就永远是个谜，就永远迈不过这个门槛儿。啊，皇祖母的问话你可以不回答。孙儿见皇阿玛，但是孙儿觉得皇阿玛不该去当和尚。是啊，那碗药你看见了吧？你觉得皇祖母真的想叫你皇阿玛死吗？不，皇祖母是想救皇阿玛，绝不会让皇阿玛死的。哎呦，我的好孙儿哦，好孙儿！有孙儿这句话，皇祖母的心里就踏实了。索尼呢？还没过来呢。大清危在旦夕，你皇祖母可要撑住我。太后，禀太后，锁中堂求见，还有个老和尚。大师啊，本人一向不太会说话，言语里如果有冒犯，请您当面斥责。阿弥陀佛，
太后心胸气概令老衲十分敬佩。贵门派里可有个僧人名叫行森的？有，是老衲的徒孙辈。哎，这皇上多年宠幸的，跟他一块儿参禅念佛，这本是修德之好事。但是您这行僧竟然要劝渡皇上遁入空门，出家当和尚。大师啊，您说这是否不妥？再说这大千世界各有其命，作为皇上，他称为天下一国之君，他弃天下百姓而去，这岂不是一桩丑闻？再说对我爱新觉罗氏也算是大难呢。那是行僧的痴心妄想，我想皇上断然不会答应的。不瞒您说，皇上他已经迈入误区，依他纵劝呢。那只是皇上个人的意思，我想太后断然不会赞同的。我当然不会赞同，可是皇上他痛失爱妃，万念俱灰呀。为娘的我是劝也劝不动啊，哭着喊着闹着要出家当和尚。大师啊，方才我跟你说过，这一旦传出去，天下岂不是大乱了吗？啊，当然前人释迦牟尼达摩也有过此举，使我敬佩。可是我想皇上他同样可以利用自己的皇位利国利民，积德行善吧，为何一定要出家当和尚呢？难道皇上出家当和尚他才算得上是一桩幸事吗？禀太后，老衲认为皇上出家对佛门来说非单不是幸事，反而是一桩祸事。哦，怎么讲，请指教。太后请想，如果皇上弃天下于不顾遁入空门，满朝文武大臣会怎么想？能不恨佛门子弟引诱皇上吗？这样一来，皇权与宗教岂不解下了不解之恨吗？太后啊，行僧糊涂了，老衲不糊涂，也不敢糊涂。此事利害关系，老衲明白。高论，本人受益匪浅呐。我等佛僧虽然普度天下，但僧俗两界毕竟有别，官府与佛僧理应各守其道，方能保人间之太平。太后，你有何意旨，就请吩咐吧。大师啊，您言之有理，论之有道啊。不敢，不敢。我呀，总是先谢人，后求人。大师啊，我看唯有您能够拯救皇上了，我想请您动用佛门法规，令责行僧打消皇上的出家之念，做得到吗？阿弥陀佛，老衲领旨。此事如有善终，大师您有什么要求吗？没有。你说没有，
我反倒不放心了。有便是无，无便是有。我呀，总是先谢人后求人。大师啊，我看只有你能够拯救皇上了。我相信你会使用佛门法规，令则行僧打消皇上的出家之念，做得到吗？阿弥陀佛，老衲临旨。此事如有善终，大师，你有什么要求？没有。你说没有，我反倒不放心了。有便是无，无便是有。明白了，大师是想要我孝庄替你说出来。此事如能善终，大师，你可为救国救民之壮举，功德无量啊！我孝庄皇太后一旨，朝廷明示天下，将您大师所主的门派再立为佛门正宗，您所掌的寺庙永享皇家香火。大师啊，不瞒你说，本人当今皇太后、皇上的亲娘，我孝庄也是修佛之人呐。阿弥陀佛。善哉善哉，老衲也向太后保证，如果此事不能善终，老衲将化为一抔净土。在佛祖面前，你还不肯认错吗？太师父，行僧始终奉行佛祖宏愿，普度天下生灵。行僧认为，不论是当朝天子还是平民百姓，都在佛光普照之中，概莫能外。糊涂！我等普度天下生灵，是让世人聚成善果，为他们消灾免难，祈祷平安，绝不是让他们来当和尚。我且问你，假如天下人都成了和尚，那么谁来奉养和尚呢？要知道，佛门严禁婚嫁，假如天下的人都成和尚，我来问你，那么又有谁来生养和尚呢？太师父教训的是，但行僧已用了18年时间劝度皇上。太师父，如今皇上已经看破红尘，做我门下一僧人，与青灯黄卷相伴终生。太师父，这岂不是本寺莫大的荣光啊？为何事到临头，你就要将已经踏入佛门的皇上重新推回到苦海中呢？你的用心我都明白，可是老朽以为，一旦皇上遁入空门，绝非本寺的福音，反而使本宗本寺不得安宁啊！太师父，徒弟行僧不明白。哎，我且问你，在百姓看来，皇帝大呀，还是佛祖大？当然是佛祖大。天下人只看见皇上拜释迦牟尼，从不见释迦牟尼拜皇上啊！哎，这正是世上最大的障眼法，而实际上皇权是实的，佛祖是虚无缥缈，从来都是朝廷命官掌管天下，佛祖只能有一袭青烟超度人生，佛门仅能用精神教化尘世之人。太师父，
皇上自愿入我佛门，两厢情愿呐、啊！皇上糊涂了，你也糊涂了吗？贫僧啊，古往今来不能与皇权相抗争，不可越轨行事啊！太师父，列徒，我告诉你，如今大难已成，皇上出家势必触弄天威，难成正果。皇上不出家，孝庄太后会善安佛门，求得太平。列徒认为，现在已是燃眉之急。首先，解铃还得系铃人，你立刻觐见皇上，彻底打消他出家之念，然后由我向孝庄太后请罪。本宗所有僧人撤回五台山，从此恭敬侍奉朝廷，消灾免难。太师父，列徒认为我们非但不该退缩，反而应当逆流而上，坚决将皇上渡入我寺，而我寺成为天下第一寺啊！了不起，你想挟天子令朝廷吗？不敢，列徒想效法千百年来的僧人，不畏皇权，以命护法。你要逼我清理佛门吗？不论师父如何，徒弟行僧此心不改。禀皇上，行僧大师不知去向，奴才满宫都找遍了，还是没有找到他。时辰已到，大师绝不会食言的。再找。找。皇上，如圣僧出世，光照古今。阿弥陀佛。取佛门用具来吧，朕准备剃度具戒。遵旨。孝庄曾经求过您一次，您灵验了，玄烨他活了，您满足了我的心愿，我博尔济吉特氏全族世世代代感激您，供奉您。可是孝庄现在又遇到了大难了，福临他鬼迷心窍，弃天下，抛皇位，遁入空门，一去了之。佛祖，皇上是您在尘世上的仆人，你一定不会答应他的，是不是？你一定会让玉林秀大师施法成功，让他回心转意，是不是啊？让他继续为国为民，为天下造福，是不是啊，佛祖？佛祖，你都看见了，没想到我孝庄也不得不求佛祖照应。哎，因为我跟佛祖都说实话，所以呀、啊，骗谁都骗不了佛祖，骗谁也骗不了自己，骗谁也骗不了这颗心。佛祖答应我了，皇上他不会出家，真的。Thank you.
玄烨，朕好久没有抱过你了，来，让皇阿玛再抱抱你吧。玄烨，朕是个失败的皇帝，你要学列祖列宗，不要学朕呢。不管你是皇帝还是和尚，都是我阿妈。阿妈，玄烨啊，如果让你做皇帝，你敢做吗？敢做。玄烨啊，做皇帝要忍受孤独寂寞，割舍人间冷暖，提防阴谋诡计，看破忠奸善恶，到头来自己可能落得个孤家寡人。这皇位上有这么多危险，你还敢做吗？敢做。咱们大清啊，虽然雄居天下，但是北漠南蛮干戈不止，京城内外杀机四伏，朝廷上下忠奸难分。你一旦坐上这龙椅啊，便如同坐在刀山火海之上，想下都下不来。这种皇帝你还敢做吗？敢做。你凭什么做？皇阿玛六岁就登基了，如今我都八岁了，天花恶疾我都不怕，还怕做皇帝？好，你比朕强啊。求皇上以江山社稷为念，不要抛舍皇位。求三阿哥好好读书，别当皇帝。这是我们父子间的私事，你们不必多嘴。皇上身系天下，并无私事。好，这是一件天大的公事。韦成伯，臣在。曹昭，领旨。朕昭告天下，朕继位以来倾心向佛，今日顺从天意出家为僧。朕决定将皇位禅让于三阿哥玄烨。臣宁死不敢奉诏。为何呀？臣草此诏，太后非砍了臣的头不可呀。太后能杀你，朕难道不能杀你吗？朕还没有剃度具戒呢。是，太后杀得了臣，皇上也杀得了臣，可臣只有一颗脑袋，当不起皇家杀两次呀。好，有骨气。魏成伯，你虽然是个汉人，但是对我大清忠心耿耿，朕喜欢你的性子，视你为密友。但是也请你为朕想一想，君子之交尚有始有终，朕在位已经十八年了，此番撒手而去，总得对天下人有个交代吧。朕此道诏书一出，也许被人千古传颂，也许落个千古骂名。你不肯草诏，自有旁人草诏。朕希望此诏书出自朕的忠臣密友之手，不愿假手他人。你就不肯替朕多担当些吗？既然如此，臣就一字不义，秉笔直书了。朕就是要你秉笔直书，因为朕这道诏书叫罪己诏。行僧，你还执迷不悟吗？太师父，
如果是朝廷将我烧死，我死而无憾。而这柴堆，竟是我的兄弟们堆加起来的。是太师傅要烧死我，行森为太师傅痛心呢。我心中之痛不下于你，你自行登上柴堆吧。弟子领命。朕亲政十八年来，上奉天慈，下养黎民，内治朝政，外抚四海，虽既有微功薄德，但也屡有失政失察之处。行森大师去哪儿了？行森大师还是没来。武良府呢？还在外头寻找行森大师。再多派一些人去找。这明法号吧。太后，对行森开始施法了。时辰已到，不管行森大师出了什么事，朕都要按时剃度具戒。小师弟，拿用进来吧，为朕去发。皇上，小僧不会剃度。怎么，连头也不会剃吗？剃度是佛门规矩，小僧不敢越轨。来，你。奴才宁死不敢。难道你们要朕自己给自己剃度吗？好，那朕就自己动手。皇上，我不会剃度，可我会剃头。哦，你会？我给我弟弟剃过头。头发是一样的头发。好，你来给朕剃吧。是。皇上。魏成魔，臣在。继续草诏。这，朕刚才说，朕亲政十八年来，虽既有微功薄德，但也屡有失政失察之处。一，荒疏朝政。朕十分厌恶那些堆积如山的奏折，而对于那些冗长无物的朝会，徒患奈何。二，崇汉抑满。朕敬佩那些才华卓著的汉将汉臣，痛恨那些腐败堕落的满蒙贵族，因而总有言官进谏说朕崇汉抑满。三，亲近宫人。朕的亲信侍从中有不少是太监和阉宦，致使他们时常仗势欺人。四，忠奸不明，除恶不尽。朕明知道各地的命官当中有不少贪官污吏，但朕常常心慈手软，没能彻查严办。五，奴婢弄疼皇上了吗？没事，你就把朕当成你的弟弟，你怎么给他绞头发，就给朕怎么绞头发吧。是。皇上，行森大师呢？他被判为妖僧，架上柴堆了，说要把他化为灰烬。人在何处？后花园。住手！行森师父。皇上，朕剃度出家，皈依佛门，是朕之夙愿，与行森无关。行森如是妖僧，那朕是什么？
朕岂不成了妖门余孽了吗？快向他请假拆队。请问尊驾是何人？羽林秀，你何必装腔作势？难道你连朕也不认识了吗？尊驾这副打扮，老衲当然不认识。老衲禀告尊驾，你若是佛寺僧侣，那你无权向老衲发号施令；你若是当今皇上，那你口赐圣旨，老衲遵旨，立刻将行僧解下。索尼，快将他请下柴堆。请皇上下旨。你们啊，朕懂你们的意思了。如果朕下旨，就仍是个大清的皇帝；如果朕不下旨，则救不了行僧，是吗？正是。好，那朕就自己动手救人。请皇上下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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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玄烨啊，你都看到了吧？花马被人逼得生死两难呐。师兄，你超度了我十八年，今天轮到我超度你一回了。爱新觉罗福临，你本是佛门行字辈的僧人，今日得道皈依我佛，你将继承行僧衣钵。行僧衣钵，法号行痴，记着，你记着。今日起，天下再无皇帝福临，只有僧侣行痴。僧侣行痴啊，行痴拜领法号。点火。祖没显灵啊。太后，把那个玉林秀给我传来。玉林秀饮醉自责，已经作画了。臣以遵旨调集了两千善蒲营，把佛寺围得水泄不通，只待太后令下，便可以把所有妖僧一网打尽。是啊，他玉林秀没有什么对不起我的。罢了，这赶紧召集内阁大臣们，整顿朝政，不得迟缓。这酒奢侈浪费，朕继位以来，宫中每年大小节庆数十起，耗费巨大，朕虽然有心节俭，却无力挽回。十，漕运阻塞，京杭运河乃岁贡之命脉，但一河上下贪官群集，朕早有志整顿，而今只能期望于后世英主了。完了，皇上当时似有未了之意，因后花园事起，皇上终止诏书。这罪己诏上写的是皇上的原话，还是经过你修饰的？句句都是皇上的原话，臣一字没改。哦，那既然是你亲笔录下的，接下来该当何论呢？
臣以为皇上自责过甚，此诏书不可明示天下。那你们看呢？臣也是此意，此诏应当归入密党，永不外传。臣为太后懿旨视听。臣等为太后懿旨视听。依我看呢，皇上他已经不在了。朝廷如果不明示天下，那世人总要问个为什么，我也无法交代。所以啊，此诏不但要明示天下，还要再加上几条，再加三条吧。一，不敬祖宗；二，不孝母后；三，内宠于志。总共十三条，都用皇上的语气表出来。不过，要让朝野内外的臣民百姓们都相信皇上，他严以律己，是天下人的楷模，与朝廷同心同德，永保太平。如此一来，大家都知道朝廷的威望不会受损，皇上的威望也不会受损，反而更加叫人敬畏。太后所言极是啊。禀太后，臣担心皇上是否同意天改诏书啊。你怎么这么糊涂？你的那个皇上已经死了。索尼，臣在。草诏布告天下，我要天下人都知道，顺治皇上根本没有出家，而是龙驭归天了。从今往后，朝廷所有文告诏书都要严加管理，不能有任何纰漏。还有，民间也不得有任何异端邪说。史书上也不能有任何异端邪说。不但现在的人要相信，皇上龙驭归天了，要让千秋万代的人相信这个说法，让他永载史册。解诏。顺治十八年正月初七，清世祖顺治皇帝
牢狱归天了。这公元1661年，顺治帝之爱妃董鄂妃死于天花。慢，比唱的还好听啊。没有眼泪就甭哭了。你不是一直想当皇后吗？打今儿个起，你就是孝康皇后，要有点尊严。嗯，可是老祖宗，这皇上都没了，我还当什么皇后啊？只要身为皇后，没有丈夫，有什么要紧的？嗯？哦，接着哭吧。那我就不哭了。丫头，在。这一切你都看见了吧？丫头看见了。看见了就好，不过要把它记在心里。是，这是最重要的。寻池师傅。阿弥陀佛。寻池师傅，昨日陈客为陈默师傅让我读了一部佛典，读了它我才知道，原来你们的祖宗叫释迦牟尼，释迦牟尼也是从皇宫里出家的，最后修成了如来佛，还有达摩祖师也是舍弃了王位，最后成为一代禅宗。寻池师傅，既然你要当和尚，就要像他们那样，当一个天底下最了不起的和尚。贫僧牢记施主的教诲，贫僧也有一句话要送给施主，施主若成为皇上，也要当一个古往今来最了不起的皇上。孩儿记住了。阿弥陀佛。
顺治十八年，公元1661年，大清朝第一代皇帝爱新觉罗·福临，在爱妃暴死后仅一个月，突然猝死。此事引起世人万般猜想，成为清史一大悬疑。松了就会掉下来，叫大臣们笑的。来，这儿戴上。主子，走两步给我们瞧瞧。主子，苏麻的话该当死罪。怎么着？您本来就是皇上，而他却说您像皇上，这不是死罪吗？东平，你又欺负我。好啊，东平，你又欺负苏麻拉姑。等着，等我当上皇帝以后打你屁股。哎呦，这鞋是怎么回事啊？快来看看呢。你们俩对我这么好，等我当了皇上，你们想要什么官说来听一听。保国将军，我要替你打遍天下，保国安宁。呸，你个刁奴，等着吧，朕早晚会让你建功。苏麻，你要什么？我什么都不要，只要你平平安安的。哎，还是苏麻好啊。老祖宗，从今儿个起，您就是太皇太后了。咱大清开国以来，您还是头一份呢。哼，你不也成了太后了吗？你以为我看不出你的心思？得意了吧？不过这往后啊，在外面可别那么张扬，得长点尊贵，母仪天下嘛。是，媳妇记住了。记住就好。来。哎呀，我也不知道这是为什么，我这心里头啊总是七上八下的。按理说呢，玄烨登基了，后继有人了，我这心里头应该高兴才对呀。可是，哎呀，偏偏他就不是这样，心里头呢总是沉甸甸的。哎呀，想想啊，那时候顺治呢是6岁登基。这一晃啊，18年过去了，轮到玄烨登基，你看看他还不到8岁，这爷儿俩呀，都是身子骨还没长硬，也没长全，他就得，没办法，他非得登基不可呀。让世人看来呢，是君临天下，可是让我看呢，是苦不堪言呐。老祖宗，这往后的日子不是还靠您镇着呢吗？是啊，说的是啊。如今呢，我是太皇太后，你呢是太后，你想想看，咱们博尔济吉特氏家族那是占尽了天下的风光啊，可是谁又知道呢，这风光的后面又有多少酸甜苦辣呀。我孝庄苦命啊，不过咱大清国非得这样磨才成啊。如今呢，我是太皇太后，你呢是太后，你想想看，咱们博尔济吉特氏家族那是占尽了天下的风光啊，可是又有谁知道这风光的后面
有多少酸甜苦辣呀。我孝庄苦命啊，不过咱大清国非得这么磨才成啊。禀太皇太后，太后，内臣班布尔善求见。让他候着。是。你猜他来干什么来了？哟，这个儿媳妇可猜不出来。你今后啊，不管对什么人你都得琢磨，在他呀、啊、把你看透之前呢、啊、你得先把他给看透了，知道吗？是。我可知道他为什么来的，他是为登基大典来的。奴才请太皇太后圣安，请皇太后安。他五叔啊，进来进来。谢老祖宗。范大人您请。哎，太后。来人，看座。是。大人，请坐。谢老祖宗。他五叔啊。登基大典准备好了吗？齐齐整整的，就等着时辰一到，皇上即可登基。坐坐坐，坐下。谢老祖宗。你呀，和索尼和鳌拜他们说说。咱们的皇上小啊，可是他们是老臣，这登基大典呢，不仅是皇上的脸面，也是他们的脸面啊。是是是。这所以啊，一丝一毫的差错都不能有。是老祖宗，不过奴才有件事儿很是担心呐。担心呐？说说看。今儿个呀，掌理司仪的是魏成魔，是个汉人。按照祖上的规矩，汉人是奴才的奴才，那是不能掌大礼的。老祖宗您想啊，今儿个是咱大清皇上登基，听个汉人吆三喝四的，那成何体统啊。没事，你别走，我去找皇祖母啊。这魏成魔是饱学之士，当朝大臣，又是皇上的师父，对大清国忠心耿耿，由他掌理为何不妥呀？老祖宗说的极是，只是奴才有点担心，这司仪之职十分的尊荣啊，如果让魏成魔掌理，恐怕会让众多的满大臣不服啊。先皇在罪己诏当中曾以宠汉一满自责，再说今儿是新皇登基，正可以更新气象。老祖宗您想啊，咱们满人当中懂得大礼的人，那要比魏成魔强得多呀。比如呢？比如内廷都太监吴良辅，侍奉先皇20多年，那各种大礼是无一不通啊。我说他五叔啊，这是你自己的意思还是其他大臣们的意思？老祖宗，是奴才的意思，不过鳌拜鄂必龙也有这个想法，锁中堂也无异议。好，你们想得仔细，办差用心，那咱们就更换掌理司仪。奴才领旨。他五叔啊，今后啊，你要有什么事儿，你就直接找我说。这皇法中啊，也有血脉亲情，不是？老祖宗啊，听了您的话，我这心高兴的都要跳出来了。是吗？办差去吧。奴才遵旨。看见了吧，鳌拜他们呢要排挤汉臣了。可不是嘛，还有呢，这吴良辅是鳌拜的干儿子，依儿媳看呐，
他们这是想趁着皇上的登基大典为自个儿抓权呢。嗯，你说的对。哦，老祖宗，你为什么不驳回他们呢？就是要忍，要学会忍。今儿个呀是刚刚开个头，你瞧着吧，这从今往后啊还要给咱们孤儿寡母出更多的难题呢，等着吧。哎，皇祖母，我想要魏师傅当大典司仪。不成。为什么？现在我只能告诉你一条，这辅政四大臣呢非常重要。祖母，你以后啊慢慢就知道了。老祖宗，索尼他们亲自来接驾了，在宫外跪着候旨呢。哟，还这么客气。这么着吧，玄烨呀，你先出去迎迎他们，跟他们说上几句话，随后呢我再见他们。我一个人？对呀，就你一个人。嗯。皇上驾到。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。平身吧。谢皇上。你是索尼？臣是。父皇说过你是开国元勋，朝廷栋梁。皇上，您就是鳌拜？臣是。您在沙场上救过父皇的命，是本朝第一武将。臣将鞠躬尽瘁，死而无憾。您是苏克沙哈吧？臣是。父皇说你奉公执法，是朝廷的正气表率。谢皇上。您是鄂必龙？臣是。您能将工部户部管理得妥妥帖帖，是朝廷的好管家呀。皇上一言，令臣惶恐万分。先皇说过你们四个既是大清忠良，也是我的长辈，先皇要我听你们的话，君臣一心，天下就太平了。我等四臣在此立誓，仰报先帝恩遇，忠心辅佐幼主，不接党羽，不谋私利，若有私心，天诛地灭。若有私心，天诛地灭。朕现在还小，不能谢你们，将来亲政以后，我会好好的谢你们的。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。我这辈子呢拉扯过两个皇帝，一个呢是6岁登基，一个8岁登基。为了他们顺顺当当的，我什么苦都肯吃，什么罪都肯受。如今呢，我是快近半百的人了，可是呢又偏偏眼不花耳不聋，这忠奸二字啊我可是分得清清楚楚的。你们可听好了，这皇上呢是我立的，这孙儿呢是我的命根子，今后啊谁要是和我们孤儿寡母过不去，上有佛祖必有报。臣等誓死忠于大清。丫头啊，把这帘子给我撤了。是是。起来起来起来。这随便坐随便坐啊。谢太皇太后。哎呀，这是朝廷的规矩，我呢也不得不遵守。其实啊咱们都是一家人，
心里明白就是了。咱们呀，唠唠家常。哎，我那儿媳妇呢？看茶。臣妾在。中堂大人，请用茶。臣不敢受皇太后勤劳。哟，中堂大人，您瞧您说的话，太皇太后不是说了吗？现在啊，这就是您自个儿的家，请啊。是啊，论年纪，你们几位啊，给他当叔爷的份儿都有了。他一个晚辈儿，伺候你们几位喝茶，那是应该的。苏克沙哈大人，您请用茶。谢太后。鄂必隆大人啊，您也请。谢太后。鳌拜大人，请用茶。谢太后。哎呦，就别都端着了，坐下坐下啊，坐下。谢太皇太后。啊，大家都知道这君臣一体的道理。这朝廷呢是皇上的，可大清呢是咱们大伙的，这太平咱们一块儿太平，遭殃咱们一块儿遭殃。皇上和大臣呢就好比这脑袋和身子，打断了骨头可连着筋呢。我说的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说让你们呐把皇上当成自己的血肉亲孙儿那样心疼他，辅佐他才是。太皇太后，皇上如今年少，臣以为太皇太后为天下计，应该垂帘听政。况且太皇太后圣明果决，不让须眉，原本就是一代帝王。我呀，我能造就皇帝，可是我自个儿呢从来就没想做皇帝。这第一呢，与理不合；第二，我要是垂帘听政了，岂不是对你们四位大臣不信任了吗？又多了个婆婆不是？您说呢？所以我想啊，把这个皇上和天下一并交给你们，我在后面帮衬着你们就行了。太皇太后的胸怀气魄，臣等望尘莫及。太皇太后不肯垂帘听政，那臣的责任就更重大了。太皇太后，您一定在后面帮衬着。说的是啊，索尼，不然的话你们就无地放矢了。太皇太后，皇上登基了，也该换个师傅，另择贤能为帝师。哎，这魏成魔这五年当中他干得不错呀，皇上对他也挺满意的。可他毕竟是个汉人，最起码皇上也该再添个满族师傅，如此满汉精粹，皇上都给予一身。您呐，这说对一半。要我说呀，这汉师、满师、蒙师啊都不能缺，为了大清国呀。我看呢，您呢在朝廷里头给咱们物色物色。班布尔善，此人通古博今，学贯满汉，又是皇族血脉，正可为帝师。索尼，臣在。你说呢？太皇太后，班布尔善封管宗人府及皇族事务，恐怕一时难以分身呢。我看呐，你们几个还是下去议议，如果有了合适的人选再回来告诉我不就得了吗？臣等如有意见分歧，还望太皇太后发懿旨教诲呀。我现在就下一道懿旨传之内廷，即发即办。索尼，臣在。鳌拜，臣在。苏克沙哈，臣在。鄂必隆，臣在。现在给你们四位大臣晋封为侯爵，时亲王禄。
臣等谢恩。这下责任重大了吧？其实啊，我就是想靠你们几位给皇上多多的帮衬。得了，跪安吧。你们呢，先去太和殿预备着，等会儿呢，皇上就到。这，臣等告退。太皇太后，儿媳怎么瞅着他们几个，不是一条心呢？是啊。就是因为他们不是一条心，咱们才能管得住他们。因人而异嘛，如果他们要是一条心了，咱们娘俩就管不住他们了。傻丫头，臣妾知道了。玄烨呢？候着呢。送他上朝。像什么样子？来来来来来，快去坐好啊！玄烨呀，打今儿起呀，你就是皇帝了。要像个皇帝的样子，你要坐朝听政了。上朝就是你最好的师傅，知道吗？大臣们议事的时候啊，你要多听、多学、多问。孙儿知道，孙儿在朝廷上可以下旨吗？在你16岁亲政之前不可以。不过，对大臣们呈上来的每一道折子都由你来批复。所以呀，你对每一道折子都要多问几个为什么，要问清，问透。孙儿担心自己年幼无知，问出笑话来怎么办？那不会。只要皇上不笑，大臣们都不敢笑。得了，时辰到了，上朝吧。是，祖母。走，东厅。孙儿，你要昂首阔步地走，记着，这天由你来撑，地任你来踏，这天下的人都是你的臣民，去吧。是。爱新觉罗·玄烨于公元1661年正式登基，年仅8岁，称康熙皇帝，一年改元康熙。心眼，这皇上驾到，众臣早朝。平西王吴三桂奏请增拨军饷50万两，臣一旨。云南边境现无大患，准予增拨10万两，着户部办理，钦此。郑洪基统领吴尔盖为扩建军营奏请增添土地2000顷，臣拟旨。建营养兵何须如此多的土地，着兵部彻查再报，钦此。河南巡抚尚有为奏请丁忧，臣拟旨。知道了，钦此。
臣今日无事可奏。其余大臣可有事要奏啊？皇上，敖中堂，下官听说直隶圣经多有奏章，弹劾你圈占土地千余顷，致使数万百姓流离失所，为何不见你上奏？皇上，臣从没见过这等奏章，臣也从没圈占过民间土地。皇上，敖中堂私占民田，便将弹劾奏章隐瞒不报，臣请求彻查严办。皇上，魏成模造谣惑众，诬陷忠良，臣请求将他绳之以法。皇上，臣请求彻查期间暂停鳌拜的辅政大臣之职。皇上，臣与魏成模势不两立，此人在，臣告退。皇上，敖公是三朝重臣，开国元勋，门生不就满天下，敖公一旦罢职，臣担心人心动乱呐。鄂中堂，您的意思是说下官只是个汉臣，万不能与鳌拜相提并论，而应当舍小就大，罢免下官，甚至连满汉都不能够一殿为臣，这是什么道理？请皇上公断。朕尚未亲政，不能下旨。索尼，你看此事如何处理？皇上，魏哲摩状告辅政大臣，事属重大呀。臣以为应该对两个人都进行调查。索尼，你看这件事可否由你？皇上，老臣年迈多病，力不从心呐。皇上，您可曾记得先帝言说过，苏克沙哈执法不二，是朝廷正气表率。老臣推荐苏克沙哈主持查办。索中堂，你看你，你旨吧，退朝。这，不好办呐，是吧？索中堂，你这不是把我推进火坑里去了吗？敖公留步，敖公。敖公，鄂公啊，刚才你主持公道，在下不胜感激。哎呀，这是外臣们参奏敖公强占黄庄土地的折子。哎呀，鄂公，你应该秉公办理嘛，为什么不上奏皇上呢？哎，皇上年幼，这等诬陷之言就不必惊动皇上了。鄂公高义，必有厚报。可是，敖公所占据的土地里有在下300顷私田呐。多少？300顷呐。不出三日，我鳌拜退还你600顷良田。多谢了。来，今儿早朝的事儿你都看见了，魏成模如此猖狂，一定有人指使。你是说索尼？你要弄清楚了，一旦我倒了台，下一个就是你。唇亡齿寒呐！索尼想踢开你我，独掌朝政，苏克沙哈跟他是一伙的。那皇上呢？皇上尚未亲政，又年幼无知，不过是个阿斗。你我要在皇上亲政之前掌握朝廷大权，一旦皇上亲政了，他就只能依赖你我了。谢谢啊，父亲，您回来了。传下去啊，闭门谢客，任何人不见。是，闭门谢客。是。父亲，朝廷出事了，鳌拜和魏成模闹起来了。鳌拜那伙有鄂必龙、班布尔善，魏成模后面是皇上，咱们给夹在当中了。那现在咱们该怎么办呢？好办，两头不得罪。你替我告病假，说我的顾忌又犯了，需要卧床调养。是。我瞧啊，这才刚开头，咱们呢
要看看孝庄太后是什么态度。这孝庄太后不表态，咱们也不表态。太后若要收拾局面，必然重用咱们索家。那时候，你就不只是个吏部侍郎了。孔子曰：“三人行，必有我师。是故，弟子不必如师，师不必贤于弟子。闻道有先后，术业有专攻，如是而已。”皇上，皇上，皇上，老臣请求辞去帝师之位。哦，你不愿意叫朕了？不是臣不愿意叫，而是鳌拜他们不叫臣叫。鳌拜早就想对臣下手了，其用意是擅权谋私，控制皇上。不行，朕不让你走。鳌拜也太猖狂了。皇上读什么书，他要管；皇上见什么人，他也要问；连皇上觐见太皇太后时说什么话，他也要打听。我看他是想当曹操，挟天子令诸侯。你才读了几本书啊，就在朕面前卖弄。魏师傅，你不必担心鳌拜，四大辅臣中还有首辅索尼，他对朕可是忠心耿耿的。皇上，这四个辅政大臣现在已经分成三党了，鳌拜与鄂必龙相互勾结，是一党。苏克沙哈与他们勾心斗角，自成一党。索尼老成持重，处处置身事外，又是一党。可他们都想控制皇上，扩大自己的权力。他们是在先帝爷灵前发过誓的，不结党不营私。这才几年啊，怎么变成这样了？当初发誓是真心，现在争权夺利也是真心。皇上，世事多变，人心难测，皇上要处处当心呐。可是朕总得靠他们几个来治理朝政啊，都罢免了，谁来辅佐朕啊？太皇太后说过，凡事要忍。朕决定忍下这口气，既不让你辞职，也不知鳌拜进田之罪，忍他几年，等朕亲政以后再收拾他。皇上圣明。奴婢叩见皇上。苏麻，你来干什么呀？皇上，今儿是母后的忌日，皇上祭祀的时辰到了，快回宫更衣。来不及了，奴婢已将孝服带来了。你额娘真是个苦命人呐，先皇归天时才当上皇后，晋为太后没两个月又随先皇去了，剩下咱们祖孙两个，老的老，小的小。皇祖母，额娘虽然不在了，孙儿伺候皇祖母万万年。哼，口气倒不小，你呀就是想让皇祖母宽心，不是吗？我说贤爷呀，近些日子朝廷怎么样啊？大臣们对孙儿恭敬得很，孙儿听政时不懂的事儿就问，不同意的事儿就忍，他们什么事儿都瞒不了孙儿，请皇祖母放心。哼，你倒挺自信的。可是我怎么听说今儿早朝的时候四位大臣吵起来了？哦，一点小事儿。魏成魔状告鳌拜侵占民田，鳌拜状告魏成魔诬陷忠良，索尼已经拟旨召苏克沙哈对两人都彻查严办。啊，这个鳌拜越来越贪心了，还是索尼会做人，各打五十大板，两边都不得罪。玄烨呀，我问你，这种局面你说是好事还是坏事啊？坏事。不，皇祖母认为这是一桩好事。玄烨呀，因为他们呢两边相持不下，两边呢都得仰仗皇上，
你呢，只管安安稳稳地听朝，少说话。这话呀，是越少，越叫他们几个大臣呢摸不透。你看那观音菩萨，这天下人呢，成天都对着他拜呀拜的，可是菩萨呢，从来不吱声。那在菩萨面前，没有人敢欺负皇上，因为菩萨什么都知道。嗯，孙儿懂了，孙儿啊，也叫他们供着。嗯，哎，除非呀，你能够修成正果。成千手千眼的时候啊，那什么都让人家看不透，你说呢？嗯。快来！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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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马不提刀！快！小兵腰！踢腿！好！快！快！快！龙鹤停止！停！楼鹤等造谣滋事，祸乱宫廷，着将其革职，拿问钦此。拿下。阉货，你这阉货，你假传圣旨，皇上绝不会抓我们的。走走走。楼爷聪明，楼爷要是觉得委屈，找皇上叩头去。来走。混蛋，你这阉货，你不得好死。皇上回来了。苏麻，朕与你成天碰头碰脑的，不必如此多礼。皇上，皇上啊，你看，你们是哪儿来的？朕怎么没见过你们？禀皇上，奴才是刚上任的内廷侍卫。娄鹤他们呢？娄鹤造谣惑众，都太监吴良辅遵旨将他革职拿问。朕怎么不知道？叫吴良辅来。这。皇上，皇上，您千万别着急，先把事儿问清楚了再说。一个太监竟敢欺负到朕的头上来了，朕饶不了他。皇上，吴良辅绝没有这个胆子，他的背后肯定有人。奴才叩见皇上。吴良辅，这是进宫圣殿，谁叫你拿人的啊？奴才万万不敢造次，奴才是奉四位辅政大臣下达的圣旨，皇上请看。竟然是以朕的名义下达的旨意，朕问你，娄鹤等人身犯何罪？奴才不知道，奴才向来敬重娄侍卫，奴才将他们请到刑部后，好茶好饭伺候着，一点也不敢怠慢。大臣们弄错了，明日早朝朕就让他们放人，你去吧，不准对任何人多嘴。这，朕想一个人待会儿，好好想想。是。皇上，这是娄鹤的顶戴，看来吴良辅他们肯定对娄鹤下手了。你们是保护朕还是监视朕呢？啊！滚远点，不要让人看见你们！滚！这。皇上，这些人都是吴良辅的耳目啊。吴良辅是鳌拜的干儿子，又是太监头，宫里的太监和侍卫都归他管，咱们的一举一动他全都知道。鳌拜起先想换掉魏成魔师傅，没有换成，现在又换掉了侍卫，他到底想干什么？事情到了这份上，朕不能再忍。苏麻，哎，叫洞庭来。哎，可是皇上，这里没事儿，朕要在这儿乐一乐，去吧。
是。哼，哎，回来！你干嘛去？去，回来。你们几个过来。皇上，你们几个是宫廷侍卫，责任重大，朕想看看你们的功夫如何。禀皇上，奴才等人都是身经百战、万里挑一的勇士。好，那你们分成两组对打，朕给你们当判官。啊，开始吧。怎么着？想抗旨？奴才遵旨。快点，快点！好，打得好，又打出真功夫来，谁赢了，朕有赏。朕不叫停，谁也不准停。皇上呢？刚才还在这儿呢。赶快去找吧。走。皇上。皇上。什么都别说了，朕知道。走。停！你们的功夫还是不成样子，但朕念你们忠心尽职，还是要赏你们。朕就赏你们一个侍卫头。东亭，臣在。朕令你为四品带刀侍卫，免去伴读之职。即日起，这些人啊，都归你严加管待。钦此。怎么着？想抗旨？领旨。这就是了。你们回去歇着吧。皇上，奴才真的是四品侍卫了吗？天子无戏言，你不早就想当官了吗？奴才谢恩。洞庭，苏妈，朕想过，在深宫大殿里，光靠武功保护不了咱们，得靠心眼儿。他们能给朕安排侍卫，朕岂不能给这些侍卫安个头吗？皇上，你可真行啊！哼，你才知道啊，朕的本事可多着呢。洞庭，在明日早朝，你随朕带刀进殿，朕要给鳌拜他们一点颜色看看。遵旨。时辰到，众臣早朝。吾皇万岁！万岁！万万岁！平身。谢皇上。
索尼怎么没来？哦，微臣正要禀报皇上，臣父昨夜痼疾大作，头痛难忍，难以支撑，祈求皇上赐假数日，稍作调养。哦，快让太医去看看吧。谢皇上。鳌拜怎么也没来？启奏皇上，鳌中堂正在殿外候旨。候什么旨？为何不上朝？鳌中堂托臣转奏皇上，他不愿与奸臣同朝，只要魏成魔在，鳌中堂就不敢入朝。四个辅政大臣两个不到，让朕怎么坐朝听政？禀皇上，臣的腰疾又犯了，求皇上准臣退朝歇息。去吧。